现在是2月22号9点40，今天雾散了，太阳出来了，啊，可以进景区玩了。哇，还是有点冷的，早上冷的不想起床啊。去找点吃的。荷兰的吗？对。需要坐车吗？需要。那就1张门票，1张车票，对不对？对。120块钱，怎么支付？这边。好，可以了。江苏省的是半价吗？江苏省的半价吗？江苏省的可以享受优惠啊，你是吗？这边请签个字，确定一下你消费金额120块钱。门票是进名2天有效啊，车票当天，票自交保管好。北门进建议北门出。1张门票，1张车票，自己清点好，请慢走。江苏省还优惠呢。太阳出来了，今天还不错。基本上有太阳会暖和一点，太冷了。在夜半3更过天桥，从来不敢回头看。白日里是车水马龙，此时脚下是忘川。我独自走过半山腰，山间野狗来作伴。丛林尽染白鸽柳，秋风吹过鬼门关。一生3年5载，拼促车是短发，六街八荒四海，无人与我来交伴。人间荒唐古怪，竹林外有书斋，你于此地畅快，偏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。说装模作样在瞎掰，还是他本就心怀不开，人不知悔改，迷雾中混淆黑白，在情怀里直快，好人不敢来拆穿，思绪来运转，实则在顶风作案，曲终有人散，这一出还有谁在围观？凡尘修炼20载，听闻谁能敌石川？帝王豪杰风云变幻，敌不过桑田沧海。我不关心谁的江山，只见两两下无猜，兴风作浪不稀罕，只选固守峨眉山。一生3年5载，品出茶是淡饭，六街八荒四海，无人与我来交伴。人间荒唐古怪，竹林外有书斋，你于此地畅快，偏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。是我装模作样在瞎猜，还是他本就心怀不开，人不知悔改，迷雾中混淆黑白，在情怀里直快，好人不敢来拆穿，思绪来运转，实则在顶风作案，曲终有人散，这一出还有谁在围观？悄悄陪唠叨叨，随便瞧瞧我自作热闹，客串也别太潦草，值得生蚝要蘸个酱料。悄悄你唠叨叨，随便瞧瞧你凑的热闹，听到你做个句号，请抓紧书包，别四处招摇。有人迷途知返，也是苦尽甘来，一生3年5载，这曲终有人散。
玻璃栈道。你都把车都踩烂了。哦，你看人家在正在放，人家下面还装饰物啊，看看，踩烂都掉不下来。走嘛，莫老师。我去。你把这玻璃踩烂也掉不下来，也装饰么往那弄放还很足。你看人家这一点土地。你看嘛，人家都不怕你把踩烂了。哎，我害怕。那不得，那不得了。你看人家。那如果是踩烂的，那个那么多的游客得了哇。就是嘛。那他那个安全是做得相当好的。我害怕。你他妈好长了，马上就不踩了。走完没有？走完了。你看嘛。哎呦呀，我的妈呀！要么我们刚才那个我自己。前面还有一个，这个漂亮，下边有一条河。像一条腰带，又不敢走了。还是叫人家两个高兴个大型的人。我都怕。你都怕？你把它抱，你把它抱。下面那条河很漂亮。哇！哎呦妈呀！哎呦妈！怎么了？不用吧？哎呦我去！我不敢看，我还说不能，真的不敢看。那边好吃了。走啊，走啊！我去，怎么还有那么远？可以的。怎么还要有那么远呀？天哪！
牵手栈道啊，悬崖绝壁上660米，恋人和情人也会望而却步，但是能牵手走过的都是有情人啊。是哪个？啊，悬崖上的。好了，从现在开始到那边那个位置出发。到了，刚才是从那个地方玻璃栈道，上午的时候是在那个地方那个老寨子。好，继续出发。我终于玩完了，回来。现在是3:07，我是早上10点多进去的。哎呀，这个票啊，明天还可以去，但是是真累啊，不去了。啊，歇会儿，先回车上歇会儿。终于回来了，哎呦，我勒个去，我的腰啊！哎呀，真的是6到8个小时啊！还好今天是晴天啊，不像昨天有大雾。歇会儿，歇会儿，喝口水去。这声音怎么还是不对呀？感觉。是那个声音。真被4S店给治坑了。这明显感觉脚底下是有震动的，什么情况？昨天路上没声音了，这昨天晚上到这儿就没动车，现在又出来了。看来真有必要跟他们这个4S店说道说道了。这又启动一次，那个声音又小很多了，但是还是有感觉咯哒咯哒。没有刚才那个启动的时候那个声音大。什么情况？现在是下午5点半，从山上下来快4点，然后去在那个饭店接了点水，刚才洗了个澡，现在去找吃的。车人洗好了，干净了，车是没办法了，这个地方不具备洗车的条件。一路过来好多地方洗车的，但是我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明天有雨，所以而且明天要赶路，
所以估计要等到明天到恩施了才能洗车了。在老板家要了一个土豆片儿，还有一个蒜苗炒腊肉。这又是2天的饭呀，肯定吃不完。待会儿还是要打包。每一次吃饭一个人最大的问题就是既要荤素搭配，而且还不能浪费，所以每一次都是得照着2顿吃，每一次都得有剩饭。这是一个人的最大的不方便吧。待会儿继续打包。吃饱了，打包。是不是看着像没吃啊？打包，明天午饭。